在基隆部分呢，也有一些灾情传出了，在这个信二路有一棵大树，它抵挡不住强风，整棵大树应声被吹倒，而且呢还贯穿到这个民宅里头，就连这个水塔也都被压坏了。最新的状况如何？连线给记者郑慧良。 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尽管刚刚稍早台湾本岛已经解除杜苏芮台风的陆上警报，但各地还是有传出灾情发生。因为在今天凌晨，基隆风雨非常的强劲。那在信二路174巷的后方呢，有一棵大树是被强风吹倒，硬生生断裂，树枝也直接插进了民宅客厅里头。幸好当时住户还在房间里面睡觉，客厅没有人，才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那事发之后呢，议员还有当地的里长也到现场来关心情形，马上来听一段议员访问。杜苏芮台风的风实在太大了，把这个山坡地上面的树把它吹倒下来，已经砸毁了这个民房的水塔以及冷气以及这个整个屋顶都打破了。 我们从画面当中可以看到，状况真的非常的惊悚，砰的一声也吓坏了民众。那连夜大雨倒下的大树，树根也整个烂掉，还压到民宅的屋顶，水塔也都坏掉了。那目前区公所呢也正在移除树枝，让住户直呼好险没有人被插到。那根据了解，这个地方刚好是国有财产署还有市府地的交接处，界限有点模糊。那先前也有路树压到民宅，如今再发生，相关单位必定得要妥善处理。以上现场最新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